三小姐，三小姐不在吗？ 三小姐，快出来！三小姐，外面危险，你千万别出来！魏三小姐，你再不出来的话，他的小命可就不保了。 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是魔族，魔族入侵了！啊！是魔族！大家先冷静一下冷静一下！你们女同学都先回屋，我们去看看。啊！好。我也要去！姐姐还在东院，我要去救姐姐。你放心，我们会去救她的。我来保护好她。哎！哎，我也要去！我要去救姐姐。你让开！看来没有人在意你的死活。 你就是那个蓬莱仙使，你是魔族大尊，把魏灵月交出来，我可以饶你不死。收手吧，我不喜杀戮。 师尊，不好了，花荣不见了！你给我等着，凤凰，我势在必得！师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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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尊未知他没事吧？他没事。刘畅，把未知送回去吧。嗯，好。 灵月呢？我在这儿。灵月，你没事吧？你醒了。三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觉得哪里不舒服吗？三小姐，我没事。 为了救我，差点连命都没了，是我的错。可是师尊让我躲在结界里，我也不敢违背师命。最危险时，我也没有和你们并肩作战，还让你舍命救我，真的是对不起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能护你周全，我可高兴了。有什么可高兴的？师尊。魏灵月。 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得离开东院。做的不错，你快回去吧。是。为之。你的性命是用来逞强的，以卵击石，螳臂当车，罔顾自己性命，罚抄仙品功法三百遍。